场，我是阿关，这不是新闻，这是你我的口袋。观众朋友，口袋越来越厚了，开心了。好，我们来看，在今天台北股市再度的创下新高，指数大涨了249点，在今天收在高点15463点。特别是台积电，真是护国神山啊！每天都要说它是护国神山。我们来看尾盘再往上拉升，中场收在580，同样再创新高。后面也看到，在今天还动了一档之前都没有动的股票。画面上你可以看到，盘中这样拉这些股票吗？不是，那不是小鸡呢，大鸡呢，国泰金哎。我们看到国泰金的盘中出现了瞬间往上急拉，金融股等了好久的金融股终于动了，国泰金在今天大涨超过2%。而在今天呢，收周线，周线20年来首见，画面上你所看到是周线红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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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红。又红，所以连十红。下周的行情怎么看？等会来告诉你答案。赶快介绍来节目现场的来宾，邀请到房产专家田大全，大家好；财经系助理教授朱月忠，大家好；财经专家赖先生宪哥，啊，欢乐的朋友；澳门投资总监蔡明章，大家好；资深分析师谢宗霖，尊敬好，大家好。好，节目开始，当然要谈谈我们的护国神山台积电。台积电真的应该要给他拍拍手，因为三星所代工的高通骁龙888翻车了，好想赢韩国，真的赢韩国。我们来看骁龙888不止翻车，而且翻得好厉害呀、啊！那三星距离我们台积电的距离又越来越远了。对，那骁龙888是今年刚推出给小米两个月的全世界的独用权，所以现在大陆有媒体就把小米11拿来比。那结果一比以后，兵家了，兵家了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不仅仅它输给 S4， 还输给 S3。我们来看上面是效能，它的效能呢，来那个骁龙888第三个是橘色这一条跑出来，它输给 S4， 所以它是效能。好，这里是 A14， 是，那我们它输给 A14。对，那我们来看它的耗电，嚯，快讲。竟然7.8瓦特，比他的骁龙自己的865还多了2个瓦特。你查嘿手机啊吼，那游戏打游20分钟以后，它的背部的温度是48度，然后旁边是46度。阿冠，嘿手机提的是烫人呢啊，这个你要怎么拼啦？所以人家说不是高通不好啊，是谁出包的？就是三星。因为三星为什么会出包呢？因为三星假搞。因为你7奈米它直接就导入到 EUV 的制程，但你 EUV 的制程还没有成熟，你一下子导入以后，你的良率就不见了嘛。你知道良率不好以后，后来高通现在没办法，现在要回头要来找台积电了。因为台积电它很简单，我现在的一个制程呢，它就是一个厂效相应的电晶体的制程，等到 EUV 完全成熟以后，我才要再导入到 EUV。所以理论上来讲，所以台积电是稳扎稳打，对。但三星为了要赶速度，想要超越台积电，哎，假金龙破网啦。其实阿冠，三星出包也不是第一次。去年8月有高通的4G 的晶片哦，5G 的 X60 啊，就给三星做，而且他也偷偷的拿给台积电做，做2个版。结果呢，三星呢出来没人接，啊，没人接边呢，回头来找台积电了、啊，乖乖要回头来找台积电。连 NVIDIA 一样 ，NVIDIA 它有3个绘图晶片，新的哦。结果呢，也是给三星做。为什么给三星做？记不记得三星说价格砍20%？结果做出来可以不可以？不可以。尤其这些游戏主啊，搞到不可以。那游戏打了一半以后闪退。哦，我讲你这把游戏都是连线的，咱三四个你共同打游戏呢，我们共同4个人跟对面4个人在打，结果你的这个你突然你的手机闪退啊，你的戏啊，你的用马戏啊，所以现在没办法，现在连 NVIDIA 的这个3080跟3070的它的一个绘图晶片也回头来找台积电，起码不是安尼尔，你讲啊，这电子公司找台积电正常，连车厂也来了。美国的三大车厂，福特以及这个通用，还有什么，也得过来输了，都来找台积电。好，我们回来看，想不到台积电呢，现在红到什么程度呢？红到连政府高官现在帮忙敲订单呢、哦。我们来看怎么回事呢？车用晶片大缺货，美国三大车厂拜托萧美琴说，拜托哎。
是不是可以让台积电供货给我们？其实不只有萧美琴哦，连总统府资政也接到了拜托桥订单的拜托，哎，连总统府的顾问林信义都接到了请托的一个电话，包括德国的福斯汽车，还有日本的三菱，拜托拜托，因为我的单客不进去啊，所以台积电它除了是护国神机，它在南部也创造了一个神话，它改变了一个小镇的命运。我们把镜头拉到善化早上7:40，7:40呢，国道八跟台一线。我来讲，汽车、货车、摩托车，挤挤挤挤挤个队，然后挤为唯一的进入南科的一条路，叫做新港社大道。那滴滴挤滴滴挤，咱来看这停车场。这个因内底停车场，我来讲，啊，我那一般停车是先进先出哦，伊这是先进后出。不是，稍等嘞，这是停车场哦，这是奥多拜哦。对，奥多拜，嘿。啊，停这架人是咩出去？先进后出。你等下后进先出的人，你才慢慢轮到你，爱叫白的嘞。惊死人，南科的，我都还是安尼停的哦。是啊，哎，然后南科这个善化这个小，哦，安尼我想吼，可能下班干啊，看这我都还看出来一点钟。有可能，因为大家做伙下班。那若无出去，我停一架的人，我是要等个当时。对啊，我是要做伙下班，还是轮流下班？啊，时间爱定好。但是吓死人了，这张照片。你看显化吼，伊这个小镇较早2-3万人尔，过去十年的人口加16.6%，平均年成长，伊即卖已经超过5万人啊。咱来看这个南科，人口近10年成长16.6%，他的人口现在已经超过了5万。那在那边5万吼，无啥物了不起啦。但是咱入去甲显化来看嘛，它的有一条路很大，叫做光复路。那光复路入去的时，较早乌漆暗灰，敢若一个国小尔。即马暗时啊吼，我讲第2013年开始，麦当劳入去，肯德基入去，都来全联入去，佐丹奴入去，都来两边拢是3.5楼的迄，那个。换迄个、迄种的、迄个独栋的、迄个厝，因为下港拢爱几栋嘛，因无爱住大楼嘛。倒来咱微水为显化的光复路，甲转为中正路，中正路入去，哎，卖迄个咖啡来啊！所有的你想要啉的咖啡，星巴克啦、路易莎啦，都来健身房来啊！健身房下港的人来了健身，伊普通你家低头都已经健身路搞，健身房上面人利用的，一定是高科技的，你买的白冰，唔捌碰到日头遐人，大家健身嘛，迄个晒到乌噜噜、乌衣裳，你要叫伊去健身，那有可能？倒来为火车头，咱甲看嘛，火车头较早无啥物人，但是火车头显化哦，火车头遐有5间金控银行开落，倒来火车头遐有2栋26层的。一平卖到25万至28万，因讲，哎，阮这是超地厝呢，超地厝25万至28万，还是上得大，其实拢是高科技的人在做。第二呢，一个台积电在那边有一个叫台积村，其实从这个西拉雅大道转入南科的时候，它进入一个 LM 特区。为什么 LM？ 它是用英文数字去排的。LM 特区里面，你看。每一栋房子都是新的，非常漂亮。里面有什么？里面有全国最大的小七，还有全国最大的全家、全联、全家都有，都在里面。还有吉德堡学校，谁在念？当然是那一些所谓的高科技小孩子在念的嘛。来，你哪去用万？你去用骑着、弄着、整着，绝对双臂的轿车。万你哪去用卡达车骑着？那卡达车嘛，拢高万、十万、20万、30万的卡达车，所以弄着真价大。据说他们的平均所得很高。平均所得哈，168.7万，全台湾所有的里来排在第六名。那个村那个里叫做莲潭里。那过去先修嘛，没想到，伊讲迄个所在吼，迄较早一栋厝400万至500万呢，即马一栋1500万起跳。除了安尼以外，台积电今年不是薪水加20%吗？对不？伊今年需要8000人，但是伊3纳米要2万人哦，2万人伊要创造17万个工作机会，因为台积电的聚落会过去嘛，它的厂商会过去，供应商会过去嘛。即马第一个去是啥？吊车大王启德，都来其他呢，爱斯摩尔去啊。倒来呢，所有的遐聚落要去南科找无地啊，怎啊走去对？走去南科边啊，叫做树谷园区啦。树谷园区伫2年前吼，一片土地5万，即马一片
15万，六年起3倍了，就是台积电的神话跟神机了。好，那我们回来看台积电，在今天公布12月份的营收，让我们有点失望。对，因为去年12月份的营收月减6%。对，那台积电12月一般来讲，它12月都已经年底了嘛，所以该囤的、该囤的货都已经囤好了，所以它元月、2月大部分也都是淡季。所以如果从这个来讲，我想明天的台积电可能就会震荡哦，开始会震荡。那它第四季加起来还是符合他公司的猜测，所以台积电整年来讲，那么包括外资最近，其实外资就是狼子野心呐、啊。哎，台积电从多少？一准不是430块，一到480、530、580、600、700、800，直直画起来，有点像过去在画宏达电一样嘛。宏达电1300的时候喊到1680嘛，但是要注意，外资在喊的过程里面，一起喊了去买，还是喊了去卖？好，那我们来看外资是喊了去买，还是喊了去卖？我们来看外资在今天。他是喊了去买啊，哎，对，但是今天买的很少，越买越少了，因为今天收这个 T 字线 ，T 字线其实就是尾盘拉高了，开低走高，尾盘收高就对的了。那我觉得在这边还是要小心，因为台积电它的本益比坦白有一点高，那它未来好不好？好，是真的好，但是它是长线的投资标的，而不是短线的一个个股。好，那我相信台积电绝对不会是宏达电。